水耕种植如何利用水耕种植各类芽菜？水耕种植如何利用水耕种植各类芽菜？井号水耕种植井号芽菜类有哪些？井号豆芽菜营养井号洗芽菜井号豆苗井号种子发芽过程井号 DIY 种豆芽菜井号孵豆芽井号自己种豆芽菜井号水耕植物图自己孵豆芽的健康之路。芽菜是许多人喜爱的食物，但您知道芽菜的种植可以分为土耕种植与水耕种植吗？是的，栽种芽菜大致可分为上述两种，有些芽菜较适合水耕，有些则需用土耕。到底芽菜是用土耕还是水耕好呢？在本文中，我们将探讨不同芽菜的栽种方法，让您在家也能享受健康又环保的芽菜。种植芽菜的好处。芽菜是许多人喜爱的食物，因为它们不仅美味，还富含营养。而种植自己的芽菜有许多好处，无论是从营养价值还是种植过程来看。首先，使用水耕栽培技术种植芽菜可以进一步提高它们的营养价值。自己水耕栽培可以精确控制生长条件，从而产生比在土壤中生长的芽菜含有更高维生素和矿物质的豆芽菜。这意味着您可以在家中种植出更营养丰富的芽菜，为您和您的家人提供更健康的食物。其次，水耕栽培的芽菜生长迅速。这是水耕栽培最大的优点，但需要提供良好的生长环境，例如适当的温度和湿度或光线。水耕栽培的芽菜可以在短短几天内生长成丰盈的绿色芽苗菜，让您可以快速享受到自己种植的成果。此外，水耕栽培还可以节省空间。相比于传统的土耕栽培方式，水耕栽培不需要大量的土地，只需使用容器和适当的水培技术，就可以在有限的空间内种植出大量的芽菜。这对于居住在城市或住宅空间有限的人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水耕种植的优点。水耕栽培是一种不需要土壤的栽培方式，它有许多优点，让您可以更轻松地种植各类芽菜。首先，水耕栽培可以提供更精确的生长条件。通过控制温度、湿度和营养水平等因素，您可以确保芽菜种子在最适合的环境中发芽和生长。这可以提高芽菜的产量和品质，使其更适合食用。其次，水耕栽培可以节省水资源。相比于传统的土耕栽培方式，水耕栽培需要的水量更少。这是因为水耕栽培可以用循环系统来供应植物所需的水分，减少了水的浪费。这对于水资源短缺的地区来说尤为重要。此外，水耕栽培还可以减少害虫和病菌的侵害。由于水耕栽培不需要土壤，害虫和病菌的传播机会相对较少。这可以减少对农药的依赖，使您种植的芽菜更加健康和安全。常见的芽菜种类与选择。在种植自己的芽菜时，您可以选择各种不同的芽菜种类，根据自己的喜好和需求进行选择。豆芽菜是最常见的芽菜之一，它们美味又营养丰富。您可以选择不同的豆类或谷类来种植豆芽菜，如绿豆芽、黄豆芽、黑豆芽等。每种豆类或谷类都有其独特的口感和营养价值，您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进行选择。除了豆芽菜，
还有其他种类的芽苗菜可以种植，如蔬菜芽菜、谷物芽菜等。蔬菜芽菜包括羽衣甘蓝芽菜、绿花椰菜芽菜、紫高丽芽菜等，它们也都有着丰富的营养价值和独特的口感。谷物芽菜则包括小麦芽菜、糙米芽菜等，它们富含纤维和营养物质，有助于增强身体的免疫力。在选择芽菜种类时，您可以考虑以下因素：营养价值、生长周期、种植难度等。挑选品质优良、发芽率高的种子，可以确保您能够种植出优质的芽菜。结论：综上所述，水根和土根芽菜栽种法各有优缺点，取决于个人的喜好和需求。如果您追求快速收获，且不介意使用特殊器材，那么水根芽菜栽种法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如果您追求更接近自然的口感，且愿意投入更多时间和精力，那么土根芽菜栽种法更适合您。无论您选择哪种方法，都可以在家中享受健康又环保的芽菜。豆芽菜可以用土种吗？首先，我们可以先比较一下水根和土根这两种不同的芽菜栽种方法，后续再讨论豆芽菜是否适合土根。在芽菜栽种的世界中，水根和土根是两种最常见的栽种方法。水根芽菜是在水汽中生长的，而土根芽菜则是在土壤中生长的。两种方法都有其优点和缺点，取决于个人的喜好和需求。以下将详细介绍水根和土根芽菜栽种方法的差异，帮助您选择最适合自己的芽菜栽种方式。水根芽菜栽种法是指在水中栽种芽菜，不需要土壤。水根芽菜栽培法的好处是干净卫生，发芽率高，生长速度快，而且可以节省空间。此外，水根芽菜栽培法还可以控制水质和养分，让芽菜生长得更健康。刚发芽的菜苗营养丰富，且颜色和形状的选择众多，十分讨喜。和白色的豆芽菜不同，菜苗需先照射光线，绿化后再采收。市面上可以买到各式各样的种类，但不管购买哪一种，都务必挑选培育芽菜专用的种子。快来体会能看能吃又好种的菜苗魅力吧。所以豆芽菜究竟可以用土来种植吗？答案是肯定的。相较于水根法，土根法的种植方式更贴近传统农业，在台湾的农村社会中，也常可见农民以土根法栽种豆芽菜。然而，无论选择水根或土根，都有其独到的优势和劣势。水根容器中间的网状隔板可以代替栽培用土，只要加水就可以轻松种出菜苗和豆芽。现在市面上有贩售各式各样的种类，有些还有附种子或播种用海绵，买来就能立刻种，非常方便。在种植自己的豆芽菜时，您还需要选择合适的种子。挑选品质优良、发芽率高、没有经过化学处理的种子，可以确保您种植出健康的豆芽菜苗。综合以上两点，豆芽菜是否适合土根取决于个人的喜好和需求。如果您注重干净卫生和操作简便性，那么您可以选择水根芽菜。如果您注重根系的生长和抗病性，那么您可以选择土根芽菜。在栽种自己的芽菜时，请记住选择适合的栽培方法和种子，并确保提供适当的生长条件。无论您选择水根还是土根，
都可以在家中种植出健康又美味的芽菜。芽菜自己在家简单种，有机无毒自己来把关。网路搜寻太平洋芽菜种子。